片给我们看的当下是真的是灯光不只有一个小小的灯，它的正面都没有，前面有灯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都没有灯。他们八点上班，他们看到已经有被撞过。当下，请问一下，当下他们是不是第一个阶段一定就要先报警，而不是十一点多了才报警，叫人家把他拉起来？他是一个国手，为我们这个国家争取光荣，然后就是因为他的一个攻击的疏忽，上面的一个宝贵的生命，这样子值得吗？大家评评理。